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日常养生课堂。秋天到了，感冒咳嗽反复，老不好，那我们该怎么办呢？今天就来分享一下巧摁手上2个穴位，5分钟就能缓解咳嗽，不再难受。大家来试试吧。1. 按摩三间穴。三间穴在我们的手部微握拳手的食指关节最后一个指关节上方的凹陷处呢，就是三间穴了。在按摩的时候，可以取坐姿，微微握拳，用一只手的拇指去点按另外一只手的三间穴。按摩的时候可以微微用力，每次1到3分钟即可。2. 按摩天突穴。天突穴在我们的颈部正中线锁骨的中间位置，就是天突穴了。在找到位置之后，我们可以取坐姿，用一只手的大拇指去轻轻的向下向内按摩天突穴。先顺时针按摩10圈，再逆时针按摩10圈，直到我们的皮肤上有微微的发热就可以了。今天按摩的2个穴位呢，对于缓解感冒咳嗽有非常好的效果，大家都可以试一试。我们经常吃的香菜啦，经常吃香菜呢，会对身体有2个危害，你知道吗？一起来看一下吧。1. 虽然香菜的营养丰富，但是香菜是不宜多吃的。如果经常吃香菜，会有消耗气血、损害精神的作用，还会引发气血虚弱，尤其是本身容易感冒或者是大病初愈的朋友们，就更要少吃香菜了。2. 香菜本身性温，有发疮的作用，所以说有口臭、狐臭或者是有胃溃疡的朋友就不宜多吃，不然会加重你的情况。所以说呢，大家在平时吃香菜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自己是否适合吃香菜。虽然大量的食用香菜对身体不好，但是少量食用香菜对身体还是非常好的。香菜中含有多种维生素、矿物质和微量元素，甚至香菜中的胡萝卜素要比西红柿和黄瓜高出10倍左右。所以说有很多日常生活中所见的东西虽然说很有营养，但是不建议大家多吃。血糖稳定的人睡前都不会出现的2个现象，大家想知道自己的血糖高不高，那就来观察一下吧。1. 睡觉的时候经常感觉到口渴。虽然说口渴非常正常，一般的口渴呢能用1、2杯水解决，但是血糖升高引起的口渴却是喝再多的水也无法感觉到缓解的。如果你经常感觉到睡觉的时候口渴，那么可能是体内缺水的缘故，就需要及时的调整血糖了。2. 睡觉的时候感觉到双脚麻木。如果你经常在睡觉的时候感觉双脚麻木，而且一时之间得不到缓解，而且你还觉得越来越严重了，那么就是说明你身体中的血糖含量比较高了，这样就会使得神经系统出现问题，进而出现双脚麻木的现象。大家想知道自己的血糖高不高，那么就看自己睡觉的时候有没有这样的现象吧。如果有这2个现象可能是血糖偏高了，建议大家还是去检查一下。肾气不足，经常精神不济怎么办呢？今天就来分享2个动作，睡前做一做，补充肾气，让你阳气不断。1. 用我们双手的拇指和食指掐住耳朵的上端，之后呢，从上到下的来回按摩，直到感觉到耳朵有充血发热的感觉为止。一般这样睡前按摩2到3分钟就可以了。这个动作呢，对于健脑强肾有非常好的效果。2. 用我们的双手去轻轻的搓揉我们的耳垂，当有发热发麻的感觉的时候呢，将耳垂向下拉，之后再松手，让耳垂自己弹回。每天睡前的时候做2到3次，每次20下左右。这样做不但可以促进我们耳部的血液循环，而且还有强腰健肾的作用。每天睡前这样揉揉耳朵，强腰健肾的效果是非常好的。坚持一段时间之后，你就会发现阳气上升，精力旺盛，身体也变好。洗澡是常见的3个坏习惯，在不经意间就会损害我们的健康，悄悄缩短寿命，你最好一个都没有。1. 血压低的时候不要洗澡。
比如说没吃饭的时候直接洗澡，这个时候呢，如果水温过高，那过高的水温就会让我们的血管扩张，导致脑供血不足，会出现脱力和晕厥的现象。2. 发烧时不要洗澡。当人的体温上升的时候呢，身体的热量消耗也会相应的增加。那这个时候身体是处在一个虚弱状态下的，如果这个时候洗澡，极容易发生意外，而且还会导致体温继续的上升，对身体非常不好。3. 运动或者是劳作之后不要立刻洗澡。这个时候洗澡呢，会引起我们的心脏和大脑供血不足，对身体非常的不好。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这样的习惯？如果要是有就尽量的改过来吧，损害健康得不偿失。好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大家还想知道哪些健康小常识，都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会在之后的视频中为大家一一分享。我们下期再见。